为什么有钱的人总是有钱，而且是越来越有钱？为什么贫穷的人总是贫困潦倒？为什么他们能成功，而且我就不能成功？你一定想过。那么，为什么？这里面一定有一个秘密。欢迎来到平静宇宙挚爱频道，我是平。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呢，感谢你，我们在这里相遇。我的频道主要是讲解宇宙吸引力法则和做一些冥想、引导冥想，全是满满的正能量。如果你是喜欢我的频道，请你订阅关注，在你评论的那一栏里，请你告诉我你是来自于何方，天涯芳草，我们共同相聚在这里，谢谢。为什么穷人就会穷，富人就越来越富，而且成功人士就越来越成功？这里面的秘密很简单，是用的成功的人士和有钱的人士用的是宇宙吸引力法则。现在这个话题很火，宇宙吸引力法则是从前也存在，现在也存在，将来它也会存在，就如地心吸引力、万有吸引力一样，只是我们今天我们。你和我才发现了这个秘密，我们才走到了这个灵性的开悟的道路上，才知道了这个秘密，宇宙吸引力法则为什么会吸引我们所要的东西。通过这个法则，很多很多成功的人士，他们越来越成功，因为他们相信这个法则。那么我们又怎么来运用这个法则呢？大家说心想事成，真的会那样吗？我们真的会想着就事成了吗？首先，吸引力法则其实就是你的思维、你的想法。我们有了思维以后，那么思想呢，就会变成情绪，情绪转换成语言，语言带动我们的行动，最后行动变成了结果。那么也就是说，你的思维里面想的是什么，你发出去的频率和信息就是什么。比如说，你看电视，你看电视你要换频道，你不管是北京台、四川台、湖南台，但是你在调动它，你不想看这个台的时候，你换一个这个北京台的频率，然后你就看到北京台。然后你换一个频率，你又到了四川台，它都是以频率相吻合，然后你就能得到这样同样的信息。我们思维是有能量的，是有频率的。我们发出去的什么频率，你就在那个频率段里面找到你的同频共振的一些信息，然后这些信息就会反馈给你。比如说，你要想。如果你老是在想，哎呀，我今天好倒霉哦，怎么回事？怎么每天都不顺？怎么越来越不顺？怎么我干什么都不对？我钱也挣不到，我工也被辞了，我老板也不喜欢。在你发出这些很负面的信息的时候，你回来的，你收回来的就是我不被人喜欢，我穷困潦倒，我永远都比不上别人，就是这些信息。吸引力法则有三部曲。三部曲核心经典，第一，要求；第二，相信；第三，接受。咱们现在一点一点的来看。第一点，要求，你要提出你的要求，也就是说，你向宇宙提出要求，向宇宙下订单。
而且这个订单 在语言上你发送你信息发出去的一定是正能量，一定是肯定的。你不要说我要成功，我要什么，我要成为一个艺术家，我要成为一个百万富翁，百万富翁，我要成为一个歌星。那么我要这个要字呢，就证明你是还没有的，你其实是缺乏的。所以这个等证明你是没有的东西，你不存在的东西，那么现在就要换一种说法，我是。这是宇宙吸引力法则提出要求提出订单或者是肯定语的最最重要的一点，我是。那就是说我已经是富有了，我已经生活在富有当中了。所以我就说你一定要说是我是这个词，这两个字，我是，我需要一个房子。那么你要感觉到给自己有一个思维，什么样的房子越清楚越好。你在网上下订单一样，你在淘宝上下订单一样，你一定要把这个，你比如说你买件衣服，你买衣服的时候你需要选颜色，你要选尺寸，还有你还选布料，还有你还要选价格。那么非常详细的制定了，而且你已经看见了，你的脑子里已经知道这个衣服穿在你的身上是什么样了。你有了这个感觉以后，而且你身上是带着情感，带着这种喜悦，你穿着衣服或者你开着那辆车的时候，你的那种心情兴奋的、幸福的、很美的这种感觉，这个是给宇宙下订单时候的一个步骤，一个必须的。你要什么，你的脑子里面的这个视觉形象已经是什么了，所以要一个一个的非常清楚。第二点呢，相信。那么相信你又损失不了什么东西，不需要你拿钱拿你的这个经济倾家荡产去相信。那么就是这个思维的方法，你这里相信，你用心去相信，你就会改变，你的生命就会改变。然后接受，欢欣喜悦的接受。例子，如果你们有机会去看看这部电影叫《秘密》，你就看到成功人是怎么在运用这个宇宙吸引力法则。就这三部曲，掌握这三部曲，你的生命，你的生活轨迹一定能改变，相信我，一定会的。感谢你的到来，谢谢。